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带来这个《生化者》游戏。看看咱们前面有一个消防员，哇，这个光头忒亮了，是吧？比那个炮配啊光头还亮了。啊，咱们先把这个门给全部打开吧，对吧？好，咱们上车。啊，今天咱们开的又是这个云梯消防车。啊，这个消防车是咱们这个消防车最大的、最长的，也是最大的，也是啊，也是咱们我们最喜欢的消防车。然后咱们这路线已经出来，右转弯，然后抽到这个红绿灯这里来补油灯。啊，有一些人肯定会问我，啊，刚开始出来的时候你为什么？走那么慢不走，因为刚开始出来的时候，咱们这个小地图还没有显现出来，咱不知道往哪去呀、啊，对吧？队长，你跑错了，到时候还想走，那就很麻烦，对吧？不如慢一点。好，咱们直行，然后到前面这个红绿灯，咱们左转弯。啊，咱们这个警报拉的还是有点作用，有点作用，对吧？这车就在这一块就下来了。好，哎，这个地方离得近，我都没感觉啊，然后又已经到了。啊，这个好像又是在这个黄色里面找过，应该是别的地方没有地方了，肯定是这中间这一栋房子。我好退的，我好退的，啊，待会儿好加吧，是吧？啊，咱们得到里面去啊，在外面的话，咱们肯定是看不到的。然后咱们等等这个，咱们进来进来。啊，咱们还要去拿个氧气罩，对吧？进去救火的话，必须要带个氧气罩。咱把这个消防栓接到这个车上啊，因为这个咱们怕这个消防栓的压力不够，所以说咱们就用咱们这个消防车的这上面的高压水泡给它弄一下。咱们弄个照明灯啊，天好像马上要黑了。这里是什么地方呀？这个好像是办公室一样的地方，找不到。哇，这个火烧的还是蛮旺的，是吧？我进来进来。但是里面感觉温度太高了，咱们还是得把外面先灭掉一点。哇，这水都用了，兄弟！不知道为什么不进去，因为咱们上面有这个吧，有那个温度过高的提示的。咱们要上去的话，要进去的话，一开始它这个很容易让我们受伤的，是吧？
所以说我们在外面灭火跟在里面灭火没啥区别，干嘛那么讲跑进来，对吧？咱们消防员的命也是命，是吧？而且是非常珍贵的。我看看这个女人的火是非常难灭的，你看，她好像一个锅炉一样，是吧？这不会就是厨房里面的锅炉啊，但是谁家的锅炉有这么大呀？这个火不是要灭火，喜欢咱们的小伙伴记得点击订阅，或者点完下方的小爱心，给咱们一点小小的支持。咱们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